欢迎大家收看《台北百科全书》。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到一则新闻啊？就是蒋万安市长到市议会里面报告，然后提出了悠游卡新贵案六大缺失，炒股疑云。我把这新闻命名为“我的悠游卡公司不见了”。大家人生中都有遇过悠游卡不见了的经历吧？现在台北市遇到的问题是，台北市本来手中拿的那张悠游卡公司可能不小心不见了。好，是这个问题。用市府的投影片帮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悠游卡公司，它就是早期嘛，民国的98年左右呢，它所成立的一个台北市悠游卡投控公司啊。悠游卡公司跟台北市政府的关系是这样，台北市政府持有悠游卡投资控股公司的叫悠游卡投控的39.27%的股份啦。然后这家悠游卡投控呢，它100%持有了悠游卡公司，然后另外再加上台北市政府，它持有了15.7%的悠游卡公司的股份，所以呢，像这样子的股权结构，其实基本上台北市政府是可以过半的控制悠游卡公司，这是原本的状况。现在发生了什么变动呢？首先，在2010年的7月份立法院通过了一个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的修正，它规定啊，电子支付机构呢，依法要在一年内办理公开发行。图上面哈，这个2011年6月24号悠游卡公司完成公开发行之后，法律规定的义务就已经结束了。可是在去年的9月份，台北市政府竟然开启了一个把悠游卡公司新贵或是上市的这样的案子，然后接着12月6号、12月9号的期间，柯文哲市长核定悠游卡公司新贵案，而且呢在这个时候才把整个案子送到议会来备查。接着在蒋万安12月25号上任之后，生米已经煮成熟饭，只能接受悠游卡在1月3号登陆新贵的这样子的结局。为什么现在要讨论这件事情？是因为按照法律规定，假设一家公司要办理上市柜、要办理新柜，它必须让它的股权更分散。所以我们刚刚讲过，原本的状态，这两条路线加起来超过55%，那这个股权比例被稀释之后，台北市政府对于悠游卡公司的控制力啊，剩下不到40%。就是你家里养的会下金蛋的金鸡母，现在呢门打开了，好像跑出家门啦、啊，是这样子的意思。那后来蒋万安呢，他就整理出了六个缺失啊。首先第一个，当时柯市府没有按照商业惯例提出新柜、上市柜的营运或财务的计划，因为照理来说，一家公司你要去新柜或上市柜，一定是有遇到你要募集资金的必要嘛。可是悠游卡公司从来没有缺钱过，他根本没有募资的必要。所以在当时柯市府要拍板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并没有说明上柜、新柜筹资的用途跟具体到底有什么内容。第二个缺失是，当时要上新柜的时候呢，本来柯市府说市府的控制力还有74%，但事实上只剩下38.43%了、啊，所以悠游卡公司本来是台北市牢牢抓在手中的，在他新柜之后，变成是你要去看民股股东的脸色啊。第三点呢，在柯文哲任期内，他没有办法完成，他是在12月6号。12月9号的时候才拍板说要核定这个新柜案，可是他12月25号就要卸任了，这根本来不及做好。所以为什么他要急着在新市府上任之前把这个案子拍板定下来呢？为什么你不把是否新柜或上市柜留待新的市府、新的民意来决定？这个是蒋万安提出来的这样子的一个缺失啊，说没有遵守看守政府的伦理。那另外呢，还有两点啊，第一，没有尊重专业，因为他说当时的主计处啊，给市府内部的签呈呢，他有写到说，本案呢涉及到未来台北市政府对悠游卡公司的投资的政策，是不是要等新政府团队来处理呢？蒋万安他提出说，台北市主计处已经提醒了，可是呢，前市长还是何可，而且没有写理由。那最后一点就是，他报到议会来备查的时间是去年的12月，议会已经休会了，所以就是规避了议会的监督啊。那就有很多人啊在讲说，是不是蒋万安要跟柯文哲开战啊？先给大家看一下我那天质询蒋万安的影片。可是我觉得很奇怪的是，你既然知道有这六大缺失，请问你的旧责在哪里？这该旧责吧？
你到目前为止惩处了谁？我请优卡这边来就这几个缺失啊，拟定相应的。不是，市长，我在问的是，我不是在问你有什么缺失，因为就是我们荧幕上看到的这六大缺失，我在问你啊，谁要为这个事负责啦？你后续，我看到你说啊，你要这个多跟民股来沟通啊，跟股东密切联系啊，看看有没有炒股啊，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是在追究责任、欸，可以这样船过水无痕吗？你用什么方式？你送监察院了吗？你告了吗？都没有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报告、啊，在我看来，它就是责任政治的失败。人家市民选给你当市长，不就是要你好好的来处理这些烂摊吗？来，主计处已经提醒了，但是还是合可，而且没有写理由。请问是谁核定的？市长，谁核定的？你知道吧？我也不知道吧？是当时的市长。当时的市长是柯文哲核定的嘛？对不对？是的。主计处已经提醒了，柯文哲当作没看到，把他核定。再来，未尊重新民意，然后呢，在议会休会期间把这么重要案子送进来，没有客村看守政府的立场，这些所有是谁规划的？谁决定的？谁拍板的？我在调查报告里没有看到啊，你只告诉市民有问题，哎，可是你没有追究责任哎，你这个叫做高高举起，轻轻放下哎，卡公司从我们市府的掌控当中跑走了，这是何其严重的事情，错误的政策比贪污更可怕啊！市长，希望你可以提出一份救责的名单，可不可以？告诉市民这些责任是谁该负？蒋万安啊，对柯文哲还是很温柔啦，也不敢讲出柯文哲的名字嘛，好像伏地魔的感觉啦齁。责任政治就是这样子啊，你选了一个市长，然后他在卸任前恶搞，然后新上来的市府好像也没办法拿他怎样。接下来今天的条目就是勒，好不好？大家一起勒起来。今天要来未来四年的国会立委，我也正在争取来当未来四年的国会立委嘛。给大家看齁，就选委会登记的时候最重要的一张纸齁。第一部分他调查我们同不同意不办理公开政见发表，我们不同意不办理就是要办理哈，当然要参加啦。最后题最重要，你是要以政见发表各说各话呢，还是要辩论？我呢当然是要辩论，好不好？出来辩论。那这个游戏规则是这样啦，这个选区呢三分之二以上的人同意要辩论就办辩论，没有达到三分之二以上的人同意办辩论，那就只有各说各话政见发表。所以今天这张照片提供给大家看，苗博雅交给选委会的资料是要以辩论方式来办理政见发表会，我是同意的。第六选区到现在目前为止只有两个人报名，一个是苗博雅报名，一个是罗志祥报名，所以最后如果没有举办辩论会就代表罗志祥不同意办理辩论，好不好？那罗志祥如果不同意办理辩论的话，我会觉得他很俗啦。他自己的脸书的网址名称他还设定叫做 debate 罗，辩论罗，好不好？希望哈到最后可以真的，我们大安区第六选区就来办理一下公办的辩论会。我们来看一下蓝白的不分区立委哦，这个表是国民党自己官方整理的官方表哈，很像《冰与火之歌》啊，它有一个很长很长的头衔，像是韩国瑜超级战将哈，怎么没有写被罢免的直辖市长第一人呢？妇幼守护者贪官克星，谢龙介赖清德头号克星，台南第一战神，超妙了。就是你只要看他出现这些空洞的称号，你大概就会知道这里面有一些值得挖掘的东西。好吧，我们今天来帮大家开挖贪官克星吴宗宪。好，这不是那个主持人宪哥啦，好，这个是侯友宜的吴宗宪，以前是一个检察官。2019年的时候呢，当时桃园有一个购车买车的纠纷啦，那个时候呢，买家找了18个流氓，活活把卖家打死。那这个吴宗宪就是当时声押的检察官，他虽然呢押了4个凶嫌，但后来他一直劝双方和解，让这个凶手逍遥法外啦。他当时呢，这个被侯友宜挖角去新北市当官，仓促辞官的时候，他留下超过150件未结案子，所以你看，只要是中间有这种奇怪的 title 了，后面都值得挖掘啊。像是谢龙介哈，赖清德头号克星哈。如果谢龙介是赖清德头号克星的话，为什么侯友宜不找谢龙介搭配副总统呢？组成侯龙配嘛。在我看来，我觉得谢龙介比较像是台南政坛头号谐星啦哈，不是赖清德头号克星。接下来张家俊，云林农业科技的催生者啊。张家俊其实是张荣卫的女儿啦。张荣卫是谁？阿 B 啊。那他人生当中最有名的一个案子呢，就是
云林有一个焚化炉收贿案，当时阿比亚被起诉指控收了8000万，那最后也被判有罪，而且去关。张家俊催生什么云林农业科技，我不知道啦，我只知道张家俊生在张龙卫家啦，贪二代承继着父亲的这样地方派系的资源，现在来当国民党不分区的安全名单的立委啦。最大的争议其实是在第一名啦，韩国瑜。国民党把韩国瑜放第一名，意思就是要提名他做立法院长参选人。立法院长是国会的议长，国际上也会把国会议长当作这个国家的主权的象征，所以未来韩国瑜如果当立法院长，就是由韩国瑜代表台湾的民意在对外发声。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2019年香港发生反送中事件，当时韩国瑜被问到这件事情，他竟然跟记者说我不清楚，我不知道。所以未来如果世界上发生了重要的事情，被外媒问到的时候，他说啊，我不知道。那这样子的话，国际上怎么样看待台湾？比较严重的是呢，他讲出颠三倒四无厘头的话啦。我只讲一个最新的哈，日前呢，这个月他去高雄帮李梅珍硕士站台，他就讲了一句啊，他说哈，有飞弹越多的地方被打得越惨，所以呢，他反对国军在左营设置鱼叉飞弹的营区。草包啊，鱼叉飞弹是移动式的，这个移动式的鱼叉飞弹如果有战争发生的时候，它就会移动到战术阵地里面。第二个，这句话完全没逻辑啦。假设你今天认同说有飞弹的地方被打得越惨，所以我们不要设置飞弹基地，那么我是不是告诉你说有保全的地方就被偷得越惨，所以家里也不要装保全？这莫名其妙嘛，我们的国防要怎么办？所以韩国瑜当立法院长，我觉得是非常严峻的一个挑战啦。可是立法院长这回事是这样，你看国民党把他排在第一名，排第一名的意思是什么？就是韩国瑜一定会当选，除非国民党的政党票不到 5%， 国民党的政党票比小党还要少，韩国瑜才会落选，他是一定当选。你要阻挡他选上立法院长，你唯一能够有的办法就是让蓝营掌握的席次不要过半，因为只要蓝营掌握的席次过半之后，他一定就是立法院长。所以结论大家听清楚咯，明年1月13号你投给国民党立委的每一张票，包括区域立委票跟政党票，都是支持韩国瑜做立法院长的票。所以投票前真的想清楚，当你今天要投给一个国民党的立委的时候，你要想这票你不是投给他，而是投给韩国瑜立法院长，那你再思考一下你投不投下去。还有另外一个哈，民众党不分区名单哈，有够漂亮的啦。第一名黄珊珊，第二名黄国昌，这里面有一些我非常注意的。蔡春仇他呢其实也是一个地方派系，蔡春仇就是云林北港的副议长蔡永德的姐姐。蔡永德呢其实本身也有一些黑影幢幢的记录啦，不然的话你如果说这个蔡永德没问题，为什么柯文哲不把蔡永德放在这，而是要提名他姐姐呢？所以你有没有觉得这一个梦幻联动？横着看，哇，他摆在黄国昌旁边，所以我就很想知道啊，国昌老师，怎么看这个人？今天我有听黄国昌讲，他说成熟的政治就是求同存异，然后我心里就觉得啊，果然是国昌老师，因为他又成长了。过去国昌老师呢，非常非常的嫉恶如仇，容不下眼底一粒沙。那现在呢，国昌老师已经学懂，他学会求同存异了，所以呢，他可以在这里，然后呢，同一份名单上面排了这个像蔡春仇这样子的一个人物了，存异了嘛。然后今天柯文哲讲说，黄国昌加入民众党是要监督民众党，那我就觉得更奇怪啊。既然大家都说要监督民进党啊，你现在又说加入就是监督他，那为什么不是加入民进党监督他？包括柯文哲讲说，我去当侯友宜的副总统，我会监督他。我说哦，原来副总统是最有力的总统的监督者。那既然这样，你要监督民进党，你为什么不去争取赖科佩？你去当赖清德的副总统监督他啊？政治人物最好少讲连自己都不相信的话。假设你今天真的觉得你认同柯文哲理念，所以你加入他，那你就跟大家讲你认同他的理念，不要说扭扭捏捏的说，我其实是要来去监督他。政治哈，不要违背常识，政治也不要讲一些言不由衷啊。其实黄国昌加入民众党我没意见，因为这是个人的选择，但是他在蓝白河的隔天宣布加入民众党，这是一个蛮冲击，至少对我以及我们身边的当时318太阳花的伙伴来说是很冲击的事情，成为帮助国民党取得执政权的队伍的一份子。
我觉得这是我很难以理解的。大家会想要听统计误差的意思到底是什么吗？那我用很简单的方式讲，假如有一份民调，它的数字是在信赖水准 95% 的情况下，正负误差是 3%， 这样的叙述的意思就是说，我在这个母体里面随机抽样做100次，其中有95次会落在这一次调查的正负 3% 的范围内。就是一个母体，比如说我大安区的选民人数有20万，可是我只打1068通电话，我是从这20万人当中随机去抽选，然后呢再按照各种加权啊的方式去把它比对成那母体嘛，出来的结果一定跟真实的有一点差距，它不可能完全一样，因为你不是针对这20万人做普查，它是一个抽查。假设在大安区罗志强是40%，苗博雅是35%，假设是这样好了。信心水准是95%，抽样误差是正负3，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总共做100次当中，会有95次的结果，罗志强是落在40%的正负3之间，就是他有可能就是落在43或37之间，而苗博雅在这100次之内呢，是有95次会落在38%-32%之间，就是其中这100次里面一定会出现几次是苗博雅38，然后罗志强37的时候，看起来苗博雅是赢的，这就是统计误差跟信心水准的意思。教科书是这样写，可是现在谁要跟你谈教科书？尤其是柯P不想跟你谈教科书啊。朱立伦讲教科书有屁用？根本台湾人民不想听嘛，大家只想知道为什么比民调要让分啊。所以民众党主张不是教科书的意思，是柯P心理的意思。柯P心理的意思就是3%。那国民党人就会讲啊，不对啊，这不科学嘛。可是现在没有人跟你讲科学啊，现在柯文哲要讲的是一个 feel， 就是这个意思。所以现在两方在吵这个。不过呢，最近有人好像吃到陈时豆沙包，这个人就是蔡壁如哈。林老师有两个人都有跟柯P说，好，所以要给我金牌吗？有提醒他哦，来不及是不是，有提醒他哦，柯P知道。有提醒他哦，那他知道他现在是有伤啊，一千吗？不是，他知道他现在在蔡英文讲那个高雄的，提到误差范围，他同意的时候，啊，也有提醒他哦，啊，这不伤了，不是啊，他是一个医学博士，我们很多做统计，我就说嘛，上医科的人一定上错统计呀，他还要去找一个托他们上统计学，不是，所以柯市长真的知道，当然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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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是说我不知道，我可以理解，对。蔡壁如，柯文哲最信赖的那个女人，说柯文哲知道统计误差是正负3%啦，哈。我觉得整个局看下来，我的看法呢，就是柯文哲在小房间里面，他扛不住其他三个人的压力，所以他签字了。他也没有去厘清所谓统计误差内的意思，反正他就签字了。可是他走出了小房间外，他发现外面的压力更大，因为陈志涵哭了，黄珊珊哭了，柯文哲自己也哭了。所以柯文哲呢，要寻求一个翻盘的机会，就是重新定义。他要翻盘都会重新定义啦，像是之前台北市议会曾经做过决议，就是若共机共建持续老台，两岸分为不佳，则不得举办台北上海双城论坛。那可是柯文哲最后还是办了，他怎么办到的？哦，他重新定义什么叫持续老台。共机共建没有天天都来啊，有时候有一天没来，哦，那有一天没来的话就是没有持续老台，他重新定义何谓持续老台。所以国民党呢，现在就是中了这招重新定义卡，重新定义统计误差的意思，把它定为不是教科书的意思，而是柯主席内心的意思嘛。其实国民党呢也是很偷鸡啊，因为当时那个小房间里面，当柯文哲签下那一张6点协议的时候，朱立伦心里一定觉得赚烂了，冒喜啊。那殊不知走出来之后，哎，全民现在谁在跟你理说什么输6%之内都算你赢？你是百年大党哎，人家是成立4年的小党，你还跟人家讲说输6%你要算你赢，这个很多人没办法接受嘛，各怀鬼胎啦，哈，造成这样的结果。那我看这个，我也不觉得谁诓谁，我只想一件事情，就是这些人真的有能力处理国际关系吗？毕竟外国人跟你签了协议之后，谁在跟你重新定义？你在国际上处理这个回来，还容得你翻桌吗？整个蓝白合里面显示的就是说，这双方呢都很想赢过对方，也很想甩开对方，也都不想当负的。可是这双方都没有解决问题的办法。最后收播前跟大家预告一下哦，12月1号的晚上，在大安区的和平高中，我会举办一个纸风车剧团《屋顶环游世界》的演出，邀请你家里面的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到
大安区的和平高中，还有我们这个世代连线呢，即将举办一个表演的专场，专场的卡司非常的坚强，即将带来你无法想象的演出。详情请大家上这个世代的脸书或者 IG 去看。好，大家晚安，拜拜。如果想要收看我的咨询影片或是了解其他时事分析，欢迎追踪我的 YouTube 频道，也可以 follow 我的 FB 或是加我的 LINE， 第一时间让你获得最新资讯。